他有阿兹海默症的事，我还没跟他说，我怕他知道之后啊，无法接受，那个情绪起伏很大。我的冰箱内底的菜比超市的较济呢啊，真正是无偷钱呢。啊，若买伤济哦，搁买叮当。我问过啊啦，保单是加着音呢，啊，若传去这界就修好啊啦。心怡，你这错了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华视频道《你好，我是谁2》。